起诉离婚查流水，差个好律师可能够让你少分几十万。为什么别人只能查2年流水，而我却能查10年？就因为我知道用这个证据。按说银行流水理论想查多久都行，但是法院通常只批1到2年。可要是对方早有预谋转移资产了，我们就得提供合理的理由，还有充分的证据。比如说他突然频繁给陌生账户去转钱的，或者偷偷取了大额现金，我们拿着证据去跟法院去说理，才能够争取查得更久。要是分居多年的，我们会拿着分居证明据理力争，从分居那天开始去查。哪怕你只知道对方给小三转过钱，我们也能够帮你锁定关键时间段，不让每一笔可疑的转账给溜走，更别说没有卡号的情况了。法院可不会主动去帮你去查，但是我们有办法，先去调微信、支付宝记录，顺藤摸瓜的找到工资卡、公积金账户，再从这些账户里边扒出来他藏着的银行卡号。而且我们知道哪些渠道能够查，哪些不能碰。总之查流水这个事儿得用对方法，不能够瞎折腾。提前把能够想到的线索都收集好，找个懂行律师帮你去分析分析，该查哪些账户、哪些时间段，才能够确保该拿的钱一分都不少。你记住了吗？